近日，在一项由南京环境科学研究所、云南南汞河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和云南大学合作开展的科研项目中，科考团队在整理放置在南汞河保护区内红外相机拍摄资料时，首次发现了三只国家一级保护动物金钱豹集群活动的影像。在这段视频中，两只金钱豹依次穿过由干枯倒塌的植被形成的通道，在它们身后不远处，另一只金钱豹则在四处张望。专家介绍，在一般情况下，这种大型猫科动物多是单独活动。本次拍摄到三只金钱豹同框，实属罕见。首先，近这几年应该说保护成效明显，金钱豹的食物丰富，所以才有集群活动这么一个现象。第二个可能，这三只金钱豹是幼崽一起长大，还没有分开。第三种可能，就正在处在这个繁殖期，出来幼会，所以一起出现。据悉，南汞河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位于云南省临沧市沧源县境内，保护区内森林植被保存完好，动植物资源丰富。近年来，保护区通过和科研院校合作，确认有国家一级、二级重点保护植物30种，国家一级、二级重点保护动物84种。下一步，保护区将制定详细的保护方案，进一步加强生物多样性保护。